期待的奥运终于要开始了，我最喜欢看的呢就是体操。女生选手的体操啊，我真的发现它是展现了很多的柔软度、协调性，还有一种非常优美肢体的展现。那男生选手体操呢，我喜欢看的就是那个肌力还有意志力，那个爆发力的展现都非常的精彩。很开心今年可以在东森频道看到转播，所以呢所有的精彩赛事一定要锁定东森，东奥看东森，I will show you!